胖虎就喜欢刮毛，是吧，胖虎啊？看爸爸干啥呢，大王子？大王子刚吃饱。胖虎，最近你瘦了，脸都小了。哎，我听着夸夸的，皮都刮掉了吧？今天的刮毛是真乖了，呼呼的打着呼噜。呀，胖虎是双眼皮儿哎，不让刮尾巴了，这儿啊，那刮好了，这儿。你自己知道刮哪儿？小胖胖，胖胖，胖胖。幸福呀！来，啥旺旺？这狗了，旺旺。哎呦，你这是遭罪的，享受呢还是遭罪呢？啥玩意儿？哎呦，大脸都刮没了，大脸刮没啦！大王子啊，你也刮刮吧，大王子也刮刮，你刮都瘦了，毛特别长，你瞅瞅它的毛。他的毛，给你们变个魔术，胖子，变个球球，就瞬间变成一个小球球了。妹妹，你找宝宝啦？大宝，你吃饱了也不下去跟他玩玩？大宝。这是准备逃离了吗？哎呦，还得换个姿势。啊，这边。哎呦，大王子，乖甜甜，乖甜甜，哎呀，真棒！大王子可粘人了，一天，还乖，特别乖，跟爸爸一样。谢谢，好啦好啦，谢谢，好啦好啦，真乖。